当我们跟 GPT 聊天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它有这么一个特点，它是一个字儿一个字儿往外蹦的，它不是说全部生成好了一起发给你，而是一点一点的发给你的。那么在这种服务器和客户端的交互模式下，我们的开发会带来哪些改变呢？咱们来看一个例子啊，比方说这是我们请求的聊天接口的地址，现在呢我们要向它发一个消息来拿到服务器的响应结果啊，给我一个消息内容，然后呢我向你去请求啊，这一块呢我用的是一个 POST 请求，然后呢发送的消息类型呢是一个 JSON 格式，消息体呢也就是一个普通的对象，对象里面一个属性 content， 它传过去就完事了。我们现在只需要去等待这个请求的完成，然后呢拿到这个响应的结果，这个响应的结果呢是一个纯文本啊，所以说我这里用 text， 咱们打印看一下啊。好，有了这个函数之后呢，我们来调用试一下 get response， 传个消息过去吧，就这个消息吧。好，扔过去啊，回车看一下，你会发现这一块呢你要等上很长很长的时间都无法拿到完整的响应体。我们看一下网络呢，你看这一块还在等待，一直在等待，等你等了很久很久过后呢，我这里呢才拿到所有的响应结果。诶，为什么会等这么久呢？这是因为啊，在目前我们这种交互模式下，它是这样的，你请求过去了是吧，它响应的时候它怎么响应的呢？它不是说刷一下子把结果给你生成出来了一起扔给你，而是呢它生成一段一段的数据，一块一块的扔给你。而我现在的做法呢，是要等这些块全部到达客户端之后我再进行输出，那么自然而然这样的等待呢会耗费非常多的时间。而我们希望的是啥呢？希望的是你给我一块我就用一块，哪怕这一块只有一个字，我先把它显示出来对吧，等你下一块再过来的时候呢我再用一个。那么这个呢其实就是消息的流式传输。那具体怎么搞呢？首先前提条件啊，你得充分的认识这两个 await， 它为什么要等待两次，这应该是你们学习网络的时候学习过的啊。你只有充分的理解了这两个 await， 它到底是等待的是啥，你才有机会解决接下来的问题。它为什么会等待两次？这是客户端，这是服务器。服务器在响应的时候啊，它的响应消息是有一定体积的，它不是说一眨眼刷就过来了，而是一部分一部分到达客户端。首先客户端收到的是一个响应头，当客户端把响应头接收完整之后，这个 await 它就会完成。所以说第一次等待，等待的是啥？等待的是服务器的响应头到达客户端。这也就意味着当我们的代码到达这一行的时候，响应头你全部能拿到，但是响应体你啥也拿不到。为啥呢？因为这个时候它只是头读出来了，响应体还没来呀。所以说下一次等待，等待什么？等待所有的响应体这一整块全部到达客户端，那么这个等待才结束。所以说刚才我们等待的时候耗时最长的是啥？肯定是这一块。而响应头是很快可以拿到的，我们打印看一下吧啊，一二三来走，你看一二三很快就出来了是吧，但是后边要等待很长一段时间，所以呢问题卡在这儿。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啥呢？我不用等待你全部传输完成，而是一块一块的读，你给我多少我读多少。你可以把服务器响应给客户端的消息呢想象成一个水流，一点一点的流向客户端，流多少我读多少，这就叫做流式读取。所以我们学习知识呢最重要的是准确度。如果说你之前在学习基础的时候这两块东西等待的是啥都不知道的话，那么你后边的东西就很难理解。这就是为什么我要给大伙录制大师课，大师课呢是完全免费的啊，来领取就完事了。大师课的作用就是要让你把前端最重要最核心也是最能够影响你职业发展的知识彻彻底底的给它弄清楚，里边包含浏览器的渲染原理、事件循环，还有各种实战案例，还包括框架的设计原理、源码实现以及优化，而且整个过程中还包含了大量的笔面试题，以及呢我对这些笔面试题给予的顶级解读。所以呢无论你是想高薪就业还是想再次提薪，大师课都是你的必修课啊。这个课呢目前还可以免费领，怎么领呢？加屏幕上方的账号，找我的小助理，按照提示领取即可。好，所以说我们现在要改造的呢是这一块。首先我就不能再等你了对吧，那等到啥时候去了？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啊，这个 response 对象里边呢有一个属性叫做 body， 这个 body 什么类型呢？它是一个可读流，就像一个水流一样，你可以把它一块一块读出来，而且它里边提供了一个方法叫 get reader， 得到一个流的读取器，通过它就可以一块一块读了。那么怎么读呢？它里边提供一个方法叫 read， 读多少呢？读一块。那一块又是多少呢？那就要看那个你的操作系统的缓冲区了啊。那么这一块深解释的话那就解释到 TCP 了。总之呢就是读一块，当然读一块的它也是需要时间的啊，因此呢它也需要等待。不过这个等待呢它读的是一小块，所以呢它等待的时间呢不会太长。它读完之后呢会拿到一个对象，这对象里面有两个属性，一个是当，一个是 value， 咱们打印看一下啊，当 value。 当然再次重申啊，这只是读一小块，保存看一下啊，再来。好，你看很快就完成了，打印的 force 表示还没有读完，然后呢打印这一块的数据它是一个字节数组啊，这是一个 ES6 的类型化数组，你们学习 ES6 的时候也应该学习过的啊。但是我要的是字节数组吗？不是，我要的是啥？我要的是字符。所以呢你需要有一个文字解码器，把字节数组，字节数组里保存啥？不就是文字编码吗？所以说你需要一个文字解码器啊，把这个字节数组里边东西呢进行解码啊，创建一个解码器，然后呢把这个文本通过解码器解码出来，把这个字节数组传过去，得到一个解码过后的文本。咱们再看一下啊，保存，来走，你看
数据出来了。当然了，这只是读了第一块数据，那么后续的数据怎么办呢？你接着重复这个动作呗。所以呢，我们可以使用一个循环，每一次循环呢读一块数据，啥时候不读了，就是这个 done with true 的时候，表示读完了我就不读了啊。每次读取呢，我这里打印一下吧。好，这样子呢，咱们看一下啊，走，哎，你会看到现在是不是好多了，对吧？一块一块拿到数据了。那么接下来就是界面了，界面你要怎么做，那随便了啊，你把这些文字显示到界面上就完事了。所以说有的时候呢，如果说遇到某一种场景，服务器的数据呢给你的量比较大，那么你可以考虑啊，使用流式读取，一块一块的读，避免呢界面上长时间没有反应。又或者像这种情况啊，服务器给你的数据呢本身就是一会儿给你一点，一会儿给你一点，那么这里更加需要一块一块把它读出来。